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翻到嚟飞喵。今次我哋终于剔咗一格人生 bucket list 去冰岛。今集同大家介绍下我哋喺冰岛嘅八日七夜冬日不自驾行程，玩尽首都、斯奈山半岛、南岸各景点。最后再同大家睇下住宿同埋洗费。中意依类型影片嘅话，记得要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 咁就唔会错过之后嘅精彩影片啦。我哋今次去冰岛系喺伦敦转机，由伦敦飞往冰岛 KEF 国际机场只系需要3个钟。喺飞机上面已经见到冰岛冰天雪地嘅靓景，非常期待。2月中嘅冰岛唔算太冻，呢几日基本上都有2-3度，最冻去到-4-5度。不过天气突变，经常多云有雨或者有雪。如果遇到晴天，就要好好珍惜。入境程序非常方便快捷，入境之后首先会经过一间免税店，拎完行李之后就可以买啲嘢食，直接行出去就可以搭巴士前往首都。我哋提前喺网站预订咗巴士，可以直接拎住 voucher 上车就得。由机场前往首都大概需要45分钟，车费大概240蚊港纸左右一程。首先会在 BSI 总站落车，跟住就会根据酒店位置转乘其他巴士，就可以去到最近酒店的巴士站落车。首都雷克雅维克不算大，市内的景点基本上都可以步行去到，大概2日就可以行得晒。雷克雅维克的大街有很多色彩丰富的小屋，是一个很浪漫的欧洲小镇。沿住行去海边，有一座雪山作为海岸线的背景，如此美景都够令人深刻难忘。沿住海边行就会去到维京船骨架，又称太阳航海者，是为了纪念第一批发现冰岛并在这里登陆的维京人，都是游客必到的打卡热点。再前行就是冰岛音乐厅哈帕，是由千万片的玻璃组成，会因为天气变化令到整个音乐厅看起来变化多端，都是这里极具标志性的建筑物。在冰岛的建筑物都非常富有现代感。首先我们去试一下劲多人推介的龙虾汤，是在一间小屋里面，是看墙上的餐牌直接落单的，并没有见到网络上面讲的摆放串烧的雪柜，都挺贵的。一个龙虾�汤大概要140蚊港纸。东南亚风味的龙虾汤，它的龙虾肉是煲到淋晒的，是不是爽口弹牙那些来的，质地是稀一点的。我觉得麦当劳的龙虾汤是好一点，这个包都是冻的，没什么特别。亦都有不同类型的鱼串烧， Google 完都不知道是什么鱼，是但叫了一串价值2490克朗的，即是大概140多蚊港纸一串。吃了即刻烧的，有炭烧味的，又不难吃，但是又不是很好吃，又没什么腥味的。不过烧虾串就大概90多蚊一串，蔬菜串呢大概45蚊港纸。虾的口感，虾是爽的。想吃鲸鱼肉串的话呢，就要啱季节先试到。我就认为期望过大，再揀过的话我未必会来试这间了。好天的话一路行过去就会见到码头海港，都可以行到去博物馆，好像是鲸鱼博物馆和 Lava Show。 2月大概6点几日落，都不算好早，都有足够的日照时间活动。第二日的早上经过一间面包店，见到有很多人排队，我们都决定入去买个包试一下。内有糖食，不过就要等位。我们买了这个朱古力的丹麦酥，价值750克朗，大概是43蚊港纸，算是一个超贵价的面包。沿路行去大教堂，中途饮翻杯咖啡，再慢慢行过去。呢座哈尔格林姆教堂是首都最悉尼长的地标，亦都是冰岛最大的教堂。外观就好像被风化了的柱状玄武岩，
里面有巨型的管风琴，除了入内参观之外，如啱有仪式进行的话都可以参与，听下管风琴的美妙乐韵，净化下心灵。我们刚刚都遇到有仪式进行，大概半个钟左右，中途不可以离场，有时间的话都不妨体验下。坐大教堂里面的电梯上到教堂的高处，就可以看到冰岛的景色，但是登上这个电梯就需要购买门票，每位1400克朗，大概80元港币。门票的收入是用作大教堂的日常运作和维修经费。时日阴天多云，在上面望出去，整个城市都铺满白雪，每个窗前都好贴心地有箭脚的脚踏，可以被人企高看清楚。沿教堂行下去就是彩虹路，亦是游客必到的打卡地方。行翻出去大街，可以试到非常出名的面包汤。这一间全店专卖面包汤，可以揀肉汤或者菜汤。我们两个都揀肉汤，汤头好浓郁，非常足料好味，价格小贵。羊肉面包汤要2850克朗，大概160多元一份。个面包都好食，当正餐一个人食一份的话都够晒饱肚。吃饱之后还特登去很多人推介的雪糕店买雪糕吃，雪糕口味非常之多选择。寒冷天气之下，站在室外吃雪糕别有一番风味。在味道上其实非常普通，不过试了一个甘草朱古力味就挺特别的。最好吃在我底下。是什么呢？这个甘草朱古力。甘草朱古力味。在冰岛好吃的还有著名的 BBP 热狗，被称为全世界最好吃的羊肉热狗，有很多分店，在超市里面、街上、机场都有分店。全程前前后后我们都吃了5-6只，里面有些干蒜、羊肉肠，但是个肠是不酥的，个面包都很够软。价格以冰岛的物价来讲尚算亲民，不过都要成740克朗一只，大概40多元港币。行到去托灵湖，湖面结了冰，可以直接在湖上面行走。天鹅和海鸟聚集了在有水的地方，当然都很多屎屎，有很多屎屎属于他们的，但是这里都可算是一个相当惬意的景点。托灵湖旁边就是市政厅，亦都是几富有现代感的建筑物，里面有整个冰岛的模型可以供人参观。再行一阵就可以去到另一座教堂，兰道图斯大教堂，是冰岛最大的天主教教堂，这边的游客比较少，拍靓相就非常容易。之后我们就参加了3日2夜的 local tour， 去黄金圈和南岸看最靓的风景，包括了有间歇泉、黄金瀑布、冰川徒步、冰河湖、黑沙滩、钻石沙滩、蓝冰洞，这些著名的景点全部都有包。我们在另外的影片再详细记录这几天所见所感，壮观的景色是靓到很不真实，非常值得去看看。跟着还有1日的 tour 去斯奈山半岛，首先是看海豹，估不到有这么多海豹在岸上面晒太阳，只都肥嘟嘟，这里没有围栏，没有人工位置，海豹就是很纯粹、很自然、悠闲地在这里休息。岸上面还有一些风化了的骨头，相信已经有数十数百年了。还有看到一些大自然风化、海水侵蚀的奇特景象，全部都很漂亮和很壮观。而斯奈山半岛都有一个黑沙滩，相对就没有维克镇那个更大。另外最著名的景点就是教会山，
呢一座山系圆锥形嘅，好多摄影师都聚集喺呢度影相。唔同嘅季节，佢会出现唔同嘅姿态同埋景色。另外嘅影片再详细记录斯奈山半岛。而我哋安排咗最后一日先至去南湖。去南湖可以在市区搭巴士，或者直接往返机场去南湖都得，视乎大家的行程安排。因为想轻轻地冇压力，唔使赶住时间，就冇特别在落机之后直接过去，反而在经过了几日行程之后，最后先至安排过嚟放松下。而在最后一日夜晚的极光巴士团，极光终于出现了。虽然只是出现了大概半个钟，但是都不枉此行，冰岛之旅超额完成。建议如果跟极光巴士追极光，首先预约到步的第一晚，因为天气不稳的问题，巴士团经常都会取消，需要另外再 book 第二日。或者如果那晚看不到极光的话，极光巴士公司都会给你再免费预约另一日，直到你看到为止。整个极光巴士团大约四个钟，会由导游带领。极光巴士公司会提前做晒功课，睇下边度嘅机会大啲，边度少啲云就去边度。寒风中仲会提供热朱古力。冰岛食嘢都几贵，平价超市 bonus 就变咗每日必行嘅地方。同酒店距离大概五至十分钟路程，非常方便。傍晚的人流是超级多的，主要食物包括面包、速食、著名的 yogurt， 平价鱼子酱都可以在这里找到。想自己煮的话，各类的肉类、蔬菜都可以买到。在冰岛电子货币非常流通，不论买支水、去收费的厕所、食只热狗等等，基本上都是用电子支付。我哋都冇上现金，亦都冇机会用上现金。住宿方面，今次主要系 target 平平地近市中心，就拣咗100 Iceland Hotel。与其话系酒店，佢都比较似系 hostel。除咗第一日 check in 填资料登记，其余嘅时间 reception 都冇人 ，check out 都系就咁摆低张门卡就得。地点超方便，行两步就到九号巴士站。tour 嘅 pick up、drop off 或者往返机场都好方便。房间暖气够，都够干净企理，只系浴室用上浴帘，冲完凉地下就会好湿，要非常小心。另外，因为近马路晚上会有啲嘈，但系以平均每晚850港纸嘅双人房嚟计，喺冰岛都算系超值。最后一日，好早就要上巴士去机场。机场出境大楼入面原来好大，好多嘢行，系可以买到破产。有以冰岛水制造嘅酒板，好多人推介嘅润唇膏、护肤品，各类型嘅手信好似系朱古力，仲有呢个周围都见到嘅甘草味软糖，我哋都有买翻去试，以为系特产，点知都几难食。免税店外边仲有自助包礼物嘅地方。冰岛著名品牌六六 North 部分价格仲平过喺市区买，仲有南湖护肤品嘅商店，有邮箱可以寄明信片，仲有各类型嘅特色商品。记住睇住时间，唔好行咁耐。最后仲可以食多只 BBP 热狗先上机。出咗境仲有一间 BBP 热狗。巴士熱狗最後啦，唔知幾時先食得翻呢只味啦。係啊，其實有埋配料可以買啊，有腸啦，佢啲包啦，佢個汁啦，入邊啲蒜啦，全部都可以買啊。走啦，拜拜，拜拜冰島，拜拜。整个冰岛的旅程没想象中那么贵，而且一切所看的景色都是值回票价。机票人均大概8300元，冰岛的住宿五晚人均大概2000多元。 Local Tour 三日包了两晚住宿，再加多一日斯奈山半岛，大概要8000元。其他观光好像是去极光巴士、南湖、
登上大教堂观景台，大概用了2000元，往返机场交通大概是500元。所有食嘢嘅使费，包括外食或者自主，加埋人均大概用了2600元。另外买了啲手信同埋买咗啲嘢，大概1000元左右，再加埋旅行保险500元，全程用了大概25000元左右。比起跟团都平了一大截，非常值得嚟。咁我哋今次嘅分享就暂时到呢度啦。如果鍾意呢类型影片嘅话，记得要畀个 like 同埋 subscribe。咁我哋下条影片再见啦，拜拜。